很多装饰公司在干活的时候告诉你，你先把大衣柜给做上，然后回过头来我再给你做这个吊顶。我告诉你，他确实省钱了，坑的就是咱们业主。他为什么这么干呢？你看，如果说我把大衣柜做上了，然后我再做吊顶，我做吊顶的时候，我里面是不是就可以不用做了？我只做一个面，它是为了省钱。但是呢，你那么做完之后，你会发现，你先做大衣柜，再做吊顶，它俩之间这个位置呢，肯定是连在一起。这个位置呢，得需要打玻璃胶。我们在开大衣柜的过程当中，会有低频的震动，你震来震去，震来震去，那你这个位置是不是就震裂了？你震裂的情况下，后期你刮大白，你后期再震，你怎么整？你怎么修补？它后期也会裂。所以呢，咱们切记一个事儿，今天咱们先把这个吊顶给它做好。做好之后，然后再把大衣柜再给做上，让吊顶和大衣柜之间呢不能形成一个整体。这样我们在开关柜门的时候，是不是就没有低频的震动了？就哪怕有震动，你将来你的吊顶也不会开裂。同时呢，你做完这个吊顶之后，大衣柜和它之间你不要打玻璃胶，你打玻璃胶将来容易出现问题。那同时呢，咱们做这个双眼盆吊顶的时候需要注意些什么呢？到底做多高呢？切记啊，它是排尺来的。你先把这个地砖粘好，粘好之后，从地砖量到你整个吊顶的一个高度，减去大衣柜的2.4米，比如说剩2.6米，减去2.4米，那就剩20公分。你剩20公分，那咱们这个双眼盆吊顶咱们就做20公分。你剩21，咱们就做21。那同时它俩之间的错层错多少呢？2公分或3公分都可以。但是呢，推荐做单眼盆。一般情况下，双眼皮是2+2，也就是说上面这层是有2张石膏板，然后摞在一起去的。咱们可以用单张石膏板。这么做完之后呢，它会更极简。同时你在做柜儿的时候，尤其像这种一门到顶的柜子，后面呢你得需要上一个拉直器，因为有拉直器呢才会保证你这个门板不变形。那这个拉直器我可不可以不上？你可以不上，因为上一个拉直器确实很贵。那这块应该怎么办呢？你在选门板的时候，不管你是用的是什么板材，比如说欧松板，欧松板和欧松板它俩之间是不一样的，有的欧松板它就重，有的欧松板它就轻，因为这里面涉及到密度。你呢选一个欧松板密度稍微密实一点，其实拉直器可以不用上，你安装好之后它不带变形的。那我们上拉直器的一个目的就是厂家你买的门板的时候呢，那个欧松板呢密度没有那么大，特别的稀疏，所以呢它就容易变形。也就是说，好多的商家卖你的是不好的板材，回过头来给你上了一个拉直器，那不是多卖高价吗？所以选择门板的时候一定要选个密度稍微大一点。然后同时这个位置一般的情况下，家里面这个整个的床比较大，比如说1.8米，你可能上不了床头柜。上不了床头柜的情况下，一定要做这么一个设计啊，就是从你的柜子延伸出来这么一个小柜，延伸出来这么一个小柜，放个零了八碎的东西，包括手机充个电都是非常不错，甚至在这块化个妆都是可以。但是呢，这个位置要做开放格，开放格的情况下，里面一定要打好灯光。那同时大衣柜的侧面也是非常关键的，就是你有的是木工打柜，有的是全屋定制。你看我是怎么做的，在装修的过程当中，这块呢做了一个假墙，然后呢把这个柜子呢是内嵌到这个假墙里面。它这么做它有个什么好处呢？就是这个位置，如果说你木工打柜或全屋定制，这块不有个侧板吗？这个位置它容易开裂。我这么做完之后，整体呢砌一块墙，把整个的大衣柜内嵌到墙里面，这个位置呢它就不会开裂。那有的人就说了，那我木工打柜，那我侧面这块怎么办？好，你这块呢尽量不用大白去给你找，后期呢你用玻璃胶，这样的情况下你用玻璃胶，你柜子和墙最起码有个很好的贴合度，这是木工打柜。但是呢全屋定制怎么办？你必须要把这面墙要给找直找正，回过头来让柜子靠在墙上，中间这块呢可能是有点缝，但是没有关系，因为这个缝呢是属于自然缝，你这个位置就不需要打玻璃胶。但是呢，最好的方法就是在装修的过程当中，这个位置呢要出一块假墙，给它内嵌进去，那这个位置是不是就不会出现问题了？同时还有一个关键点，既然咱们做到一门到顶了，你上面这块呢就不要露出这个封板了，露出这个封板不好看，怎么办呢？咱们要把这个封板做成内置封板。内置封板的情况下，给人一种感觉就是你的
门板和你的吊顶之间呢会有一个很好的贴合度，但是下半部分这个踢脚你得做出来，因为好多的设计师呢要给你做极简，说这个门板呢尽量和地面有一个很好的贴合度，给你留2公分或者是1公分的缝儿，你千万别那么干。2个原因，第一个原因，我是东北的，地面有地热，你离地面稍微近一点的情况下了，你这个门呢可能会胀，这一胀是不是就拖地了？然后这是其一，其二是什么呢？咱们平时在开关柜子的时候，这个脚看见没？脚有可能伸到这个位置。如果说你门板要是离地面有个1公分，这不就创脚趾头了吗？都特别疼。所以呢，踢脚板这个位置留出来，给个8公分、10公分都行，为了就是一个安全。同时还有一个问题啊，就是尽量不要做这种的明把手，因为好多的像这种明把手，这个位置就特别的尖。家里面有孩子的情况下，磕个腿、磕个脚，一磕那就是不是就磕伤了？所以这个位置尽量不要做这种的，像铝边条这种的，因为这个位置太尖了，不安全。